第21课，无固定轻声，也有人讲是随情变调，声调规则第5部分。例词：青、甜、吹、煮啊、高山啊、红的、咸的、头啊、在啊、水啊、高的、好意、大的、蕊啊、尾啊、硬人、细的、骗人、欠人、捡啊、福啊、扑的、借伊、钓的、报的、掠伊。例句：第一句，俗语讲硬人较惨欠人。第二句，遮的果子无论青也红的，高山啊拢诚爱食。第三句，遮的果拢蕊啊家己吹，有甜的嘛有咸的。第四句，在啊欠所费，头啊简单煮啊要借伊，尾啊捡啊看伊可怜嘛摕钱互伊。第五句，这粒西瓜算细的，无算大的，用落啊底，免用厚的，用薄的就会使。第六句，随啊骗人，搁食钱，检察官掠伊是对的。第七句，福啊虽罔毋捌字，毋过天文地理逐项都捌，庄内人拢叫伊福的。